当地时间12月14日，美国选举人团进行投票，民主党人拜登被确认为美国当选总统。随后，拜登在特拉华州威尔明顿发表讲话。这场讲话原本是为了向美国民众宣告拜登的胜利，但是却被另一话题抢了风头。据美国福克斯新闻报道，拜登在发表讲话时的声音略显沙哑，并多次停下来清嗓。最极端的时候，拜登在短短48秒里咳嗽了7次，平均不到7秒钟咳嗽一次。由于这种咳嗽太过于频繁，以至于在第5次咳嗽时，拜登不得不尴尬地停顿了一下，说了一句抱歉，请原谅。这样的表现迅速引起了美国媒体和民众的高度关注。舆论发酵之后，拜登不得不在与自己支持者进行的视频连线中承认，自己因为有一点感冒，确实感到有些不舒服，但是这样的理由显然没办法服众。人们纷纷质疑，这位77岁的高龄当选总统身体方面是不是出了一些问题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整个美国大选的过程中，拜登的身体问题已经不是第一次被关注，这一直是他的竞争对手特朗普的攻击点之一。之前，特朗普一直攻击拜登精神不佳，还给他起了一个瞌睡桥的称号。今年10月，特朗普还在推特上发文称，拜登到处都在咳嗽、咳痰，用手触碰自己的口罩，而假新闻甚至都不考虑对此进行讨论，新闻业达到了史上最低水平。可悲的是，这些所谓的主流媒体知道这一点，甚至不在乎。事实上，有关拜登的健康问题，即便在民主党内部，也已经从各种不同渠道和方式有意无意被泄露过。2019年12月19日，英国《每日邮报》披露过对奥巴马前医生戴维施纳的专访。专访中，戴维施纳曾经毫不掩饰地表示，拜登不是一个健康的人。就他的年龄而言，他的健康状况还不错，但我并不认为他的身体很好。戴维施纳还对媒体透露，拜登当时正在服用胆固醇药物，且心跳也不规律。此前，拜登还曾患过动脉瘤。他担心拜登有中风的危险。另外，在拜登因为和狗玩耍导致右腿骨折之后，前白宫医生、美国海军上将罗尼·杰克逊还预言称，拜登有可能会因健康问题让位于副总统哈里斯。他表示，如果拜登进了白宫，他在那里不会超过1年，然后就会出现一些事情，他们必须把他停职，而副总统卡马拉·哈里斯继任。如今，随着选举人团投票的结束，拜登将于明年1月20日入主白宫，到时候等待着拜登的将是特朗普政府留下的一堆烂摊子。这位美国历史上年龄最大的总统，不知道能不能应付得过来。